从明天起，到1月30号为止，各个地方政府可提供18岁以上接种第一剂或第二剂 COVID-19 疫苗的民众200块。打疫苗发鼓励金，这回从原本的100元调高到200块，当然是因为国外的疫情也一天会达到200多例，那边境必然是吃紧。那边境一吃紧，那本土就可能会随之这而来。但是只限第一剂和第二剂，行政院长苏贞昌也在脸书发文说，没有人愿意染疫，对高风险环境下工作的人，希望大家能给予支持，也请大家快来打疫苗。1月5号开始接种，可提供200元礼品。无论什么厂牌，第一剂跟第二剂，我们都会赠送200元的商品礼券。新北市呢也一直持续要鼓励民众施打，所以呢，明天1月5号开始，只要打 COVID-19 疫苗第一剂或第二剂，那么我们会不论是在医院、诊所或卫生所，都会同步送这个超商200元的礼券。其他县市像是台中、新竹市等也都加码，就盼能冲一波打气。TVBS 综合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